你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吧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竟然不记得我了？你几岁？碳十四没法给数字世界测定年龄。你几岁？你很在意对方的年纪吗？你是男生还是女生？他和他才有性别之分，我没有。听我的声音来判断吧。给我苹果股价。苹果今天下跌2.87美元，跌幅2.43%，目前115.36美元。明天天气如何？接下来明天的天气都不太好，气温会降到摄氏17度，而且还会下雨。给我 NBA 赛程。以下是今天的 NBA 赛程时间。给我金州勇士队赛程。以下是勇士队后天到2016年2月1日的赛程表。推荐好看的电影。我个人是库伯利克的粉丝。推荐好看的日剧。有很多部日本片。设定早上7点闹钟。我已经设定了今天晚1点上午7点的闹钟。86公尺等于几公分？等于8600公分。86公尺等于86米。怎么煮牛肉面？好的，我在网络上找到的怎么煮牛肉面相关资料如下。给我基隆地图。基隆市的地图显示如下。68 Spanfan ST。 今年过年几月几号？农历正月初一是在2015年2月19日星期四。你有年终奖金吗？很抱歉，志豪，这个问题是我不能回答。再见。好的，待会见。再见。再见。